这次给大家带来高原藏族装，第一次尝试少数民族妆容。这次妆容最大的特点就是高原红和雀斑，我们一起来看视频吧。首先用粉底液进行打底，今天用的是植村秀小方瓶774号，这款混油和干性肌肤都可以 hold 住，质感非常轻盈，流动性很强，用了不会拔干也不会浮粉。定妆我选用的是 CPV 的粉饼，这款粉饼色号偏黄调，但粉质很细。眼妆我用的是完美日记的小狗盘，先用哑光肤色打底眼窝，再用浅咖色过渡，最后用深色加深眼尾和下眼睑。夹完睫毛后刷上睫毛膏，再用烫睫毛神器打造出少数民族浓郁的睫毛效果。这次依然是 TZ 蔷薇酒色腮红盘，先用粉色晕染过渡，再用最红色调加深，腮红是这个妆容的重点，最后用咖色眼线在腮红处做点，制造出高原晒斑，加强特色。高光选用 Too Faced 的这款网红高光，这样让脸部更立体。最后是口红，我用3C1和雅诗兰黛的两款做叠加，雅诗兰黛314哑光叠加在橘红3C1上，让这个妆感高贵冷艳，更有异域风情的感觉。最后加上卧蚕。好了，第一次仿藏族妆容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第一次尝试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